这个是我修的这个水泵的这个底盘，这边已经烂掉了，这个不美观，我想换一个好一点的。然后我就在废品站淘了一个，淘的时候，但是它这个是坏的，这个就用不了，就只能用它这个。但是这个上面是4个螺丝眼的，然后这个上面是3个螺丝眼的，这个需要修改一下，才能把它用在这个上面当底座。接下来我就开始喷一下这个沙。